学伦调查不是斗争工具。翁达瑞，美国大学教授。在一般人的认知，学术伦理和政治斗争是完全不相干的两回事，学伦调查更不应成为打击异己的工具。遗憾的是，这个恶例正血淋淋地发生在台湾的最高学府。台大社科院长苏宏达把单纯的抄袭争议无限上纲，用来斗争国发所的陈明通教授，而且还咬着不放。更直白地说，这是台大青蓝学阀对偏绿同僚的政治斗争。抄袭争议。去年7月，有蓝营人物向台大检举于正煌与林志坚涉及论文抄袭，当中的关键人物就是陈明通，时任国发所长，也是林志坚的指导教授。于正煌的指导教授另有其人。台大受理检举后，组成黑箱审委会。陈明通与林志坚提供的有力证据，审委会一律不予采信。只根据毕业时序先后，台大的审委会就判定林志坚抄袭于正煌。管中闵等4位台大高层召开记者会，选择性地公布调查结果。台大还宣布撤销林志坚的学位，并要求各图书馆立刻下架林志坚的硕士论文。面对排山倒海的媒体攻击，林志坚宣布退选桃园市长，试图透过行政与司法途径取回清白，但最后不是撤案就是和解。根据陈明通提供的文件，林志坚才是争议文字的原始作者。台大的调查判定林抄于，但陈明通反称于抄林。究竟真相如何，外界不得而知。无限上纲。除了撤销林志坚的学位，台大的学伦审委会也决议解聘陈明通，而且永不录用。这是决议的逻辑，学生涉及抄袭，指导教授要负连带责任。即便台大审委会正确判定林抄于，也不应做出解聘陈明通的决议。理由有二：一、教授的聘用与解聘属系所的职权，不容学伦调查越俎代庖。台大审委会决议解聘陈明通，已逾越了学伦调查的权限。二、学生涉及论文抄袭，指导教授不应受连坐处分。实务上，指导教授不掌管抄袭的防止，也无力防止学生抄袭。我投身北美学界30多年，从未听闻教授因学生抄袭受到惩罚。抄袭与作弊是类似的欺骗行为，监考老师负有举发责任，但不应受到连坐惩罚。据我所知，北美学界的抄袭案件有一大部分来自指导教授的举发。所有论文抄袭案件的调查，教授也扮演关键角色。因为学生抄袭连带处分教授，完全违反学伦制度的设计。抓小偷是警察的职责，但警察不应因为抓到小偷遭受连带处分。台大审委会将学生的抄袭案无限上纲，决议解聘指导教授，把学伦调查当成打压政治异己的手段，而且咬着不放。咬着不放。台大审委会做出解聘的决议时，陈明通仍在借调状态。陈明通离开国安会后，归建台大办理退休。为了不让陈明通顺利退休，台大社科院长苏宏达启动正式解聘程序，也就是俗称的3级3审制。苏宏达先在国发所发动交评会，提案解聘陈明通。国发所的交评会有7位成员，投票结果否决解聘的提案。照理说，解聘案应该就此终止，但苏宏达不甘心，继续在社科院主导解聘案。院交评会的成员有19位，最后的投票结果还是否决了解聘案。苏宏达依然不死心，再把解聘陈明通的提案送交校方。校交评会有35位成员，还是否决了解聘案。苏宏达咬着解聘案不放，有几个不合理的地方。一、即便陈明通指导林志坚有所疏失，
但罪不及死，未达没收退休金的程度。2. 学生抄袭在台大时有耳闻，但从未有教授被解聘的先例。3. 苏宏达咬着陈明通不放，违反3级3审的制度设计精神。所谓的3级3审是为了确保决策的一致性。若系所教评会通过解聘，提案会进入院级审评；若院教评会也通过解聘，提案会进入校级审判。若校教评会也通过提案，3个行政层级的决策一致，执行解聘案的正当性充足。苏宏达咬着解聘提案不放，说穿了就是政治追杀。如果校教评会最终通过解聘案，3个行政层级的决策不一致，校的审评抵触了院与系所的否决，解聘案的执行未具正当性，继续追杀。本案3个层级的教评会共有65位具名成员，否决解聘案的民意基础远高于苏宏达个人的好恶。退一万步说，苏宏达对陈明通的追杀应该到此为止。可叹的是，苏宏达杀红了眼，还不愿意就此松手。苏宏达动不了陈明通，转而对陈明通的学生下手。据我所知，苏宏达正在清查陈明通指导过的博硕士生，寻找他们论文的争议内容，试图发动更多学伦调查。苏宏达继续追杀陈明通，甚至不惜殃及无辜的学生。苏宏达把学伦调查当成斗争异己的工具，已到无所不用其极的地步。结论：抄袭是最单纯的学伦案件，因为证据一翻两瞪眼。针对林志坚与于正煌的抄袭争议，台大的调查刻意掩盖真相，让苏宏达累积政治斗争资本。学伦调查不是政治斗争工具。青蓝的苏宏达利用学伦调查斗争偏绿的陈明通，让台大的声望沉沦，也让台大的学伦调查成为笑柄。